据说真空吸尘器可以吸起一辆车，真空物体内部是没有空气，所以外界会因为强大的气压差，直接对内部产生巨大的压力，而真空吸尘器就是如此原理产生的吸力，并且理论上来说，按照压力与压强公式 F 等于 P 乘以 S， 内外压强差不变，只要真空吸尘器的接触面积越大，真空吸尘器产生的真空压力也就越大，甚至接触面积达到一定大小，将汽车吸起来也没有问题。为了验证流言，夏娃首先使用小型家用吸尘器软管吸铁饼，结果发现吸尘器能够造成每平方厘米 0.2公斤的吸力，可以说相当惊人了。换算下来，如果是想要吸起一辆汽车，那么大致需要 0.6平方米接触面积的吸尘器。为了探究吸尘器是否是表面积越大，吸力越强，夏娃制作了一个直径20.3厘米的 PVE 吸盘，并且在吸尘器连接吸盘以后，游刃有余地吸起了重达22.7公斤的砝码。看来吸尘器的确是表面积越大，吸力就越强。接下来，亚当和夏娃准备制作40个同样的 PVE 吸盘，并且将这些吸盘全部用同一个吸尘器连接，最后将这些吸盘全部吸到一辆汽车上，再用吊车将吸尘器吊起来，看看汽车是不是会被吸住吊起来。在将装置安装好以后，亚当和夏娃开始了吸尘器吸起汽车的挑战了。但是40个吸盘的吸力下，却发现汽车引擎盖实在太薄，导致在吸盘的吸力下，引擎盖发生形变，最后让吸盘内部进入空气，无法形成真空，最后汽车没有被吸起来。于是亚当和夏娃将引擎盖改装了一番，让引擎盖变得更加厚实。但是即使如此，汽车也就后轮离地，前轮刚离地不久就又落地了。亚当决定改变实验方案，不再是使用40个分散的吸盘，而是使用3个大盒子连接同一个吸尘器，形成真空，一个在引擎盖，一个在车顶，一个在后尾箱盖上，这样让吸力不再是分散到各个地方，也许就能成功。在巨大的木盒完成以后，他们开始了最后的实验。这一次3个木盒上方被牢牢焊在了钢板上，下方用不透气的材料贴合在汽车上。之后亚当和夏娃用吸尘器将木盒内部的空气吸干，形成了真空环境。为了能够测试气密性到底好不好，他们还专门准备了一个气压测试剂进行测量。等到发现气压差真实存在以后，他们开始缓慢地让吊车将汽车吊起来，结果发现汽车真的就这样被一台吸尘器吸了起来，最后甚至被送到了最高吊车的最高点，也依旧完好无损。直到亚当和夏娃将吸尘器开关关掉，这才让这一辆汽车从高空下来，直至完美报废一辆车，亚当才心满意足地结束了今天的实验。我是但丁，我们下期见。